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介绍海棠花的寓意和象征。海棠花象征着女性之美，具有优雅美丽的花语寓意。植株的花瓣层层叠叠，盛开时给人一种花开似锦的感觉，被誉为花贵妃，常用来形容女孩的漂亮端庄，适合将海棠花送给身边的女性朋友，以表达自己的赞美之情。海棠花象征着离别，植株的花型妩媚，在古代代表着漂亮的女子，而且诗词中的一片春心覆海棠，写出了女子心中的忧愁，心里有意却无法言说，只能深藏在心中，常在爱情出现波折离别时借海棠来比喻自己。海棠花寓意着富贵满堂，因为植株的花色鲜艳明亮，盛开时给人一种富丽堂皇的感觉，而且海棠花常与玉兰花、牡丹花、桂花搭配在一起，具有大富大贵的美好象征，适合将其送给长辈或领导，表达自己真诚的祝福。关于海棠花的寓意和象征，今天就介绍到这儿，再见。